很多人嘲笑特斯拉的内饰简陋，入门车型直接干掉了仪表台。高端车型仪表台除了一块大屏几乎瞅不见其他的东西了，连空调的出风口都是一条没存在感的细缝。但俗话说外行看热闹，内行看门道。当木讷的小伙伴拆开特斯拉的仪表台看到里面的内部构造的时候呢，却感叹这是其他车企无法赶超的绝妙设计。不信，那一起来看，还是那辆特斯拉 Model S Plaid， 这是它的仪表台，采用聚丙烯加玻璃纤维混合材质的基底。再看车内视角，左侧是方向盘前面的仪表屏，看这个一体的前面板，还以为仪表台是一个连续的一气呵成的整体，翻到背面后发现并不是，外壳是一整块聚丙烯面板，上面装有安全气囊支架等东西。不过上面焊接的两块独立的注塑件，它们和外壳面板共同组成了通风道。再转回来看屏幕，前面板是一个一体的聚碳酸酯面板，直接贯穿了整个前仪表台。显示屏其实是安装在前面板的后面，大多数车的屏幕和前面板是粘在一起的，但在 Plaid 上面板和屏幕之间是有空隙的。这里还有个独特的设计特斯拉将侧面车窗除雾的出风口放在了面板上，甚至里边还有专门给面板除雾的出风口。我们平时开车的时候是不太会注意到这个不起眼的隐藏设计的。重点说说刚才提到的通风道。当你坐在特斯拉里吹空调时，你能感受到风是可以上下左右吹的，但却找不到这种大多数车上可见的传统出风口。而特斯拉为啥不用呢？首先它会占据仪表台很大一部分空间，因为这种设计思路很固定，每一个格栅它都有一定的活动范围，你要想风吹得更远，就要做大一些，然后周围再加点装饰框，设计师要费尽心思去琢磨怎么把它包装的好看，最终导致这个部件越来越大，而且要付出很多成本。这上面用到的魔术件、装饰板、油漆、镀铬条以及所有的物理机械装置都会让成本变得更贵。那特斯拉的出风口是怎样设计的呢？其实就是你们所看到的这一条长细缝，完全抛弃了传统思路。从成本的角度讲零件数自然是越少越好。具体它是怎样出风的呢？我们对比看一下传统出风口的工作原理。乘客平时所做的呢，就是上下左右滑动它，这是控制它开闭的阀门，靠侧边这套装置驱动来控制开闭。对比看一下特斯拉的出风口它有两个驱动器，有两台电机来驱动，分别控制气流的横向流动和垂直流动。和传统出风口一样的是，横向吹还是靠格栅控制，但是纵向就不一样了。特斯拉是靠上下出风口混合的气流来控制风向，把它竖起来能看到这个口子里面有个可移动的面板，特斯拉就是通过这个面板的前后移动来控制从上或是从下的出风口的风量的。这样两股气流相互交错，下边的风力大就会往上吹，反之则往下吹。这样的设计思路确实别具一格小伙伴们，看完后你还觉得特斯拉在内饰上真的没下功夫吗？表面看似简陋的仪表台谁又能想到背后会有这么多创新大胆的设计藏在里面呢？最后问题来了你觉得特斯拉这种独具风格的设计路线是你的菜吗？评论区聊聊看。